人行道，不到十分钟，至少三台车用骑的在人行道穿梭，会很困扰，而且尤其是孕妇，又是要闪啊什么的，就会觉得很不方便，很危险。有可能今天停车格是在那一边，啊，人都会想偷懒，都会想说要骑着骑过去。他画了停车格，大家都骑上来嘛，所以就有被拍照的可能。就要缴罚单。算一算，民权东路四段三明路到绥远街，目前人行道上画设机车格，至少能停70台车。但为了减少人车争道，台北市长蒋万安喊出，预计年底前，五大干道、中山北路、敦化南路、民权东路、仁爱路以及罗斯福路全面执行机车退出人行道。停车格要像现在那么多，你不能说原本停20个，现在变成只能停10个，然后但我们就很不方便了。为了把人行道还给行人呢，在敦化南路这一段呢，就已经在今年度改成像这样子的机车弯，让骑士呢可以直接从马路停进停车格，不用再上人行道。原址挖洞设置机车弯，或改成路边停车，再不然从巷弄找位置画车格。下半年先完成五大干道，5年内改善8横8纵主干道，次干道会接力完成。目标让北市机车格全数退出人行道。有多少车格，我们就是能找到相对至少要满足那个当地居民的需求，对，所以我们在做之前，我们都还会先去现场看一下它情况状况。目前人行道退出停车格以原址改善为主，尽可能达到路人行的安全，骑士停车也不用烦恼。三立新闻江柏伟、罗佩宇台北采访报道。